敢用45.5压制周杰伦，恐怕只有食粮了。当时最火的音乐播放器，第一名是我，第二名是周杰伦，第三是陈奕迅。是我想的太多，的自己没把握。你说我该难过，请你别离开我。你的破绽太多，有一点点失落。该不该说？谁也没想到，2010年，在王力宏、周杰伦、林俊杰等人制霸乐坛的时代，徐良仅用一双丝袜和一支麦克风，就开启了自己的巅峰之路。我花了40块钱买了一支麦克风，花了5块钱买了一双丝袜当防喷罩，还有我那5毛钱的勇气。当年网络时代的来临，让徐良终于有了实现音乐梦的机会。于是他带着45块钱为自己买了装备，并用一首《胸前》打开音乐之门。我习惯了你胸前的牵绊，你想法很简单，我一切都要管，在只有一只小船湖畔，单纯的天真，这感觉会乱。柔情的嗓音配上苦情风的曲调，和当年追求疼痛文学的非主流时代相辅相成。那时总有人半夜听着 MP3 中徐良的声音哭到抽泣，而 QQ 空间的背景音乐更是少不了徐良的专属伤感。我结婚的时候一定要来哦，因为看着你我会有安全感。明明这次我没在烦着，但是你好像有一种奇怪的感觉。我习惯你走在我的身后，尽管这些音乐如今再看尽是瑕疵，却承载着8090回不去的青春。当徐良时隔多年再次回归舞台，也不得不感慨非主流彼此的杀伤力。我喜欢坏坏的女友，我喜欢肆意的感受，你单纯爬过都遇了那些温柔。而徐良在节目中无意间的一句话，更是暴露他的恐怖实力。斌哥，我可以给你做歌吗？斌哥，当然可以了，男子来说火的多火。不服怎么办？千万不要以为徐良是在吹牛，要知道，在他隐退乐坛的那几年，一直在悄悄地搞事业。徐良2019年创办一寸光年传媒公司，打造了数首爆款作品，是目前短视频平台最大背景音乐曲库。如今广为传唱的抖音神曲，大多数也都出自他的公司。我会等枯树生出芽，开出新的花，等着阳光刺破黑暗的。我会等一场雨落下，把回忆都冲刷，再与你一起去看外面世界到底多大。不如我们拥抱分手，不如眼泪有空偷偷流，不如这次就还你自由，不如擦肩而过别回头。当我们都以为自己换了品味时，殊不知其实是徐良换了马甲。从前你穿越风雨都会藏足前沿，想要透光的书房和少年的狂，我想要青春的绿色和树叶的黄，不到我将要去的地方。而戴雨桐这首席卷全网的来迟，最开始的版本还显得有些平平无奇。我这一次终究还是来得太迟，但被徐良指导过后却有一些遗憾的感觉。不得不说，徐良是有些才华在身上的。我这一次